啊，真的是非常惊讶啊，绝非等闲之辈。这是一位粉丝朋友寄过来维修的一组锂电池，然后我们拆开看一看，电池呢就拿出来了啊，从外观上看一下，是不是感觉这边腐蚀的要厉害一点，这边呢相对要好一些。然后标签上面看的是85安时，结合这位朋友的描述呢，应该是一个60伏85安时的电池，这都是原装没有拆过的啊。现在呢已经连接到充电器上面了，可以看到充电器上面是没有电流的，它是不能充电的。现在呢已经连接到了放电仪上面，可以看到现在显示电压了只有10来伏啊，说明这组电池呢它现在是不能充电也不能放电的。然后把盖子四周的铆钉拆掉，把盖子打开，盖子上的铆钉呢就已经全部拆完了，看看里面会什么样子。盖子打开，这里面全是泥浆，这也是一点不爱护的人啊。这箱子里面锈蚀非常明显啊，从这四周都可以看出来，这感觉都是泡满水的感觉。然后把电芯这部分倒出来，这尝试了好多次啊，就是拿不出来啊，不知道这是什么鬼。然后直接把这个箱子沿着这个边给它切开，看一看里面究竟是什么鬼。这是我这么多年来第一次见到啊，这个电池里面能成这个样子的。总算是把电芯这部分拿出来了。大家有没有见过这样子用电池的人啊？真的是非常惊讶啊！它这个电芯外面呢有这个膜，现在我们把这个膜给它拆开，看看里面有没有进水。它这呢是一个软包的电芯，电芯里面呢没有进水，没有明显腐蚀的痕迹啊！这个确实厉害啊！这就是一块保护板，然后把采集排线拔下来，插到均衡仪上面看一看。音频掉了，将就看吧。最大压差159个毫伏。经过和客户沟通，客户说了给他换上一块极空的保护板，我们把这块坏的板子拆掉，这里的采集排线呢也全部给它拆掉，然后重新整理。保护板呢就固定到这个地方了，这所有的采集排线呢已经整理好了。接下来我们给这组电池充电，先给它充满电。这组电池呢已经开始充电了，这里充电电流是15安，可以看到最大压差是173毫伏。我们等它充满电，直到保护板保护。现在呢已经充满电了，可以看到已经触发单体过压保护了，最大压差是154毫伏。然后把采集排线拔下来，插到均衡仪上，用均衡仪均衡。通过均衡仪也是可以看到最大压差是154毫伏。然后第14串它是最低的，然后启动均衡，经过均衡可以看到最大压差了3个毫伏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继续给它充电，继续均衡。经过多次充电和均衡，现在可以看到最大压差4个毫伏，平均电压呢是4.142伏。接下来我们给这组电池放电，看看能够放出多少安时的电量。这组电池呢正在放电，放电电流呢是20安，大概是1400瓦的样子。这样可以看到最大压差是50个毫伏左右，第3串最低，说明第3串这个电芯呢是有问题的。最后呢还是要看能够放出多少容量，如果容量合适的话，我们就不需要去管它第3串；如果容量不合适的话，这个第3串可能要拆掉或者是更换。这组电池呢现在已经放完电了，这里可以看到提示了单体欠压保护，循环容量呢是69.4安时。就目前这个测试结果看的话，这些电芯呢是没有必要去换的，然后可以将就着用，问题不大。然后给箱子做好绝缘，箱子里面呢已经贴好环氧板了，电芯四周呢也已经给它贴上环氧板了，盖子四周呢已经打上了防水胶，然后把盖子给它盖上去。现在呢已经装好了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